大家好，欢迎回到世界之谜频道。今天让我们一起探索在我们地球上存在的巨型生物。这些巨型生物当然会更倾向于保持隐匿，因为它们极易沦为人类剥削和实验的猎物。让我们来探索10种被摄像头记录下的巨型神秘生物，其源远流长的来历和独特的特性足以引发人们的无限遐想。恐龙。对于那些认为恐龙已经灭绝的人来说，这段视频可能不会引起太多共鸣。如果你曾经偶然遇到过这种史前生物，你会相信它们可能仍然存在，只是外表有所不同。这段视频以一个好的开端开始。YouTuber 在介绍视频时，拍摄者突然发现了一个类似恐龙的生物，然后惊慌失措地逃跑。他没有给我们足够的时间来确认，就把注意力从这只体长难以置信的巨兽上移开了。我不确定这是否有任何真实性，因为如果是真的，我们应该会看到来自于这个地区附近人们的更多反应。这个动物出现在了一个居民区，这本应该引发数百人的尖叫声。很有可能这只是一个雕像或者 CGI。 事实上它是 CGI， 因为我不知道世界上哪个地方会有一个和这栋建筑一样高的恐龙雕像。请您去评论区告诉我是否我错了。可是你甚至可以从这个人的眼神中感受到恐惧，看起来过于真实强烈，不像是一个玩笑。因此这视频片段让每个人都感到困惑不解。在我们继续之前，世界之谜频道希望您的支持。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请帮我们点击订阅，点击小铃铛，给我们点赞，因为您的支持是我们最大的动力，谢谢。最大的短吻鳄。你或许曾游览过一些野生动物保护区，寻找一些有趣的景象，但却获得了超乎预期的惊喜。这段视频在几年前首次在互联网上流传，许多人怀疑这是否真实。我也有我的疑虑，但当研究人员发布了正式声明后，大家都意识到这是真实的。这位野生动物爱好者在佛罗里达的某个公园游览，就像往常一样，他拿出相机记录那里的生物。他惊讶地看到这只巨型短吻鳄从沼泽地中走出来，这只动物似乎没有注意到它，继续前进。可以看出官员们并不震惊，因为他们已经习惯了看到它的身影。尽管官方记录显示佛罗里达最大的短吻鳄长度为14英尺，但许多人相信这只短吻鳄的长度超过了这个数字。唯一的问题是，由于担心测量可能会伤害它们，官方还没有对其进行正式测量。你对这只短吻鳄有什么看法？如果是你在公园里遇到这种情况，你会怎么做呢？利维坦目睹巨兽。这位 YouTuber 带着相机和背包来到这片森林徒步旅行。这里其实他之前已经来过了几次，一切都是很顺利，平安无事。但是他今天的运气好像有一些反常，气氛好像都发生了改变。森林徒步进行了几分钟后，他听到了奇怪的声音，似乎有人在跟踪他。每当他停下来的时候，声音就停止了，继续行进时又会继续响起。这迫使他更加谨慎地观察周围环境。他低头看着地面，发现了巨大的脚步，暗示着巨型生物在附近潜伏。这些脚步印记非常新鲜，他可以打赌这只生物仅几分钟前就在这里。他摇了摇头，继续前进，但那种不安的感觉却一直存在。忽然声音变得更加响亮，他开始感到害怕。他还是决定走为上计，森林徒步还是可以等待到以后回来的，而且单独面对这只生物，而且没有武器，绝对是危险的。他很可能会成为他的猎物，好过后让他后悔一辈子。刘易斯·梅尔报，我们的手机相机能够用于许多用途，所以制造商将其安装在手机上，以增强功能和提高吸引力，好让我们可以巧妙地运用它们。如果你看到一些奇怪的事情，你认为其他人可能会怀疑，你可以用相机拍摄作为证据。这晚像往常一样，刘易斯出门去取邮件。当时天色已晚，这是一个宁静而孤独的日子。
他担心角落里有一种奇怪的生物，于是他拿出相机，让他陪伴他短暂的旅程。在取邮件的时候，他的相机转向捕捉他认为是一只巨型怪兽的东西。的确，他是对的，一只巨大的短吻正坐在里面，凝视着他，仿佛在等待着他的闯入。他保持冷静，因为他独自一人，不想惹麻烦。在拍摄过程中，他注意到隧道内有一个小绿球，一切都有了解释。附近的孩子们正在玩这个球，当球滚进隧道时，他们跑过去捡起，却发现那只巨兽正盯着他们。他们跑回家，从未对任何人提起过，所以现在有个成年人看到了，他可以拿着视频件向当局头提供有关线索。被工人们发现的巨蟒，建筑工人受邀拆除、翻新或从零开始建造新建筑物，无论哪种方式，他们都需要进行一些挖掘工作。在这些挖掘过程中都是有风险及充满探险性的，因为他们发现了意想不到的东西。有些人发现了古代文明的遗迹，而另一些人则在地下发现了埋葬的人体。然而这个故事中出现的并不是那么奇怪。在巴西的某个地方，当这些工人挖掘土壤时，他们发现了一只长达30英尺的巨蟒，它安静地葬在那里。这只动物如此巨大，以至于需要用起重机将其移走。工人们感到震惊，纷纷聚集起来为它拍照。通常情况下，没有人会相信他们，但这些视频说出了一切。之后发生了什么是不清楚的，因为工人们没有提供这些细节。也许他们将它放回野外，或者将它交给有关部门处理。无论如何，我们很高兴它没有被杀害。科莫多龙，如果你的旅行清单上有印度尼西亚的一个岛屿，你在启程前需要了解一下。尽管该地区是多种动物的家园，但你必须注意科莫多龙。这些史前动物在寻找食物时毫不留情，它们体重可达150磅，食量很大。研究表明，它们会将自己体重的近80%作为食物摄入。它们是伏击捕食者，意味着它们更喜欢躲在一个角落里，然后突袭毫无防备的猎物。这样一来，这些巨大的蜥蜴就难以释放。它们以与人类不友好的相遇而臭名昭著，往往导致人员伤亡或严重受伤。2007年，这只蜥蜴突袭了一个孩子并致其死亡。它还因入侵村庄而闻名，使人们四处奔逃。游客在岛上四处活动时被鼓励要小心，因为这些生物有时会盯准脚步并咬掉。YouTuber 的奇遇，研究人员尚未对视频中捕捉到的奇怪生物进行命名，而这段视频是在多年前拍摄的。拍摄者是一个生活方式 YouTuber， 他喜欢拍摄自己日常生活中的点滴。在这一天的早晨，他照常穿着衣服，骑着自行车出门，手持 GoPro 相机。他开始了短暂的1小时骑行。几秒钟后，他发现一只巨大的蜘蛛状生物正在柏油路上爬行，仿佛要穿越马路。他感到好奇，于是停下来观察。这只生物也很好奇，不知道为什么他盯着它看。很快，他开始追赶它。当然，他的相机记录下了整个过程。由于无法追上这个闯入者，这只生物朝相机镜头吐了一些东西，使镜头变暗，以便我们无法清楚地看到它。显然，这位 YouTuber 不是唯一看到它的人，邻居们已经通知了当局前来处理。在这个未知生物追赶它的时候，一个救援队紧随其后，试图捕捉并将它送回原处。空中奇怪生物。据报道，这段视频拍摄于赞比亚的某个地方。你可以看出，摄影机背后的人在一架飞机上，好奇地捕捉每一个细节。他很幸运，因为他捕捉到了他想要的戏剧效果。他拍摄到了一个看起来像是一个人类生物的东西出现在天空中。虽然这是一个问题，但这个生物巨大且扭曲，就像有什么东西或某人在控制它。我们希望它能停留更久，以便我们可以确定它的真正特性。但是它没有，因为它在云层中扭动消失了。你不会期望这样的故事会受到热烈的欢迎。
互联网用户并不急于承认这是真实的，每个看过的人都有自己的解释，许多人称其为 CG， 你不能怪怀疑者，对吧？几个月后，他们宣称这些片段是真实的，他们却反过来揭示了背后的秘密。所以是的，我们又回到了这种情况，事实至今尚未被揭穿。北京目击事件，如果你喜欢互联网自由，那你不会生活在中国，也不会被政府审查你的内容。但是如果你居住在中国，你可能希望尽可能多的获取信息。一个中国的内容创作者在北京城市被污染的风景中拍到了这个奇怪的生物，他不确定它是什么，所以他一直在拍摄，以便详细了解其结构。他不能看到所有的腿，但猜测它们大约有3条。虽然它看起来不具攻击性，但它足够有影响力，足以使地面颤动。如果不是为了看清楚它到底是什么，他可能早就跑进房子里了，因为害怕这个生物会对他做些什么。在这次目击事件发生几天后，中国政府对此保持了沉默，没有发布正式声明来证实或否定。即使这段视频传播开来，也没有官方声明。许多人认为北京正在对世界隐瞒某些事情，但我们还没有找出到底是什么。食火鸡，食火鸡被称为世界上最危险的鸟类。与鸵鸟相比，它们在自然栖息地中并不太为人熟知。它们很胆小，通常会躲避人类或入侵者。它们并不过于攻击性，袭击事件很少见。然而，当有人过于靠近或挑衅它们时，它们会显出致命的一面。它们的袭击有时是致命的，因为它们会倾尽全力来对付压迫者。它们拥有锋利的利爪，可以帮助他们在几乎任何战斗中获胜，只要不要落入他们的陷阱中，因为他们以最高速度奔跑，肯定会让你倒下。与他们比赛绝不是你想要做的事情。他们可以跳跃高达7英尺，还能发动强烈的踢击。他们远非普通的鸟类，你可不想成为他们匕首般的利爪的受害者。这些利爪长达4英寸，虽然他们更喜欢掉落的水果，但有时也会食用真菌、蜗牛、昆虫和死动物。谢谢您的支持。想获取更多有趣视频，请点击小铃铛加入我们。